茄子要是做的好吃，真的比肉还要香。今天就告诉你一个好吃的做法，保证让你米饭连续3大碗。首先把去皮的茄子切成滚刀块，淋上点清水，再撒上一把淀粉，抓匀，让每块茄子都裹上淀粉，这样茄子吸油少，吃起来才不油腻。油温6成热，放入茄子，把茄子炸至金黄酥脆即可捞出。碗中放生抽、适量的蚝油、盐和鸡精，1勺白糖，1大勺淀粉，加入少许清水，搅拌均匀后备用。油热放入葱蒜末，快速的煸炒出香味，再倒入调好的料汁，小火熬至浓稠起泡，再倒入茄子、青红辣椒，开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出来的茄子真的特别下饭，1周吃8次都不会腻，你也赶快去试试吧。